台风要来了，您的手机可以防豪大雨吗？我们看到日系手机大厂它靠着防水机皇，那么在市场可以说杀出一条血路。不过防水功能也曾经遭到消费者质疑，就是手机明明号称防水，但怎么还是会受潮呢？所以厂商干脆就破天荒来公开从来没有曝光过的防水检测中心。夏天到了，防水手机夯，打开手机防水盖，是指白色就没事，只是一旦变成了粉红色，就表示手机可能已经受潮。防水手机的试纸变成了粉红色，难道就一定是受潮了吗？那可不一定。日系大厂破天荒将防水检测过程大公开。日系防水机皇创下40天狂卖460万只加机，只是手机防水功能过去曾经引发争议。模仿广告用防水手机捞金鱼，最后手机还是进水了，是人为疏失还是手机真有瑕疵？检测方式原来靠这两台机器，它会漏气，对，就代表这只手机它会一直漏压力，就没有办法达到防水的功能。针孔抽干空气，透过真空原理就可以立刻知道手机防水功能有没有丧失。吸引的作用呢，把这个萤幕部分的话给吸住。而这一台全自动拆机装置，维修员完全不用动手，打开手机从水痕和氧化程度也可以知道手机受潮原因。其实我们也算过，经过防水手机它的测试时间跟维修时间就是之前大概要2倍的时间。只是防水手机检测维修难度高，维修员不但要有5年以上资历，还得通过日本原厂考试认证，薪水也更高。夏天这个季节，我想很多到处都在海洋季啊，那种水上活动增多，其实相对的，包括其实这段时间其实热卖的季节其实都会有。不惜砸重金在台湾成立防水维修中心， Sony 试图抓住防水商机，在手机业找到新蓝海。东森财经新闻叶炯龙、何坤元台北报道。